啊，巴西喜欢用动物啊？对，现在就是有巴西那边就是有个保养的一个方法是蛮流行的，而且是一个巴西的医生发明的。然后这个就是跟动物跟动物有关系。按动物的肝，结果你的肝会好？没有，不要按动物的肝了，好不好？巴西每一只动物这边都很酸。可是这个动作很，我觉得我自己觉得蛮有兴趣。然后我之前也有今年的二月也在巴西。所以我有跟我的阿公一起做了，对，而且这个真的到很流行到一个程度，就是你去海边或者是你去一个公园，你就会看得到很多人去做。好，它叫 Animal Flow， 它就叫 Animal Flow， 动物流。然后我今天是想要给你们看一下，对对对对对，怎么用怎么用？来，你做巴西蜥蜴的动作，老人不能做吧？这个好。小心，好认真，然后再来就是很难。另外一只脚，你用另外一只脚。这个手往前面，那这个所以你可以爬多远？让他走，让他走。哦，这很难哎，这超难的，哪有老人做起来？哪有老人拿起来？他年轻人做，整个脸都红了。对，他还叫我们做，没有，我就说这个小亮哥可以试试看。不需要，不需要，他会变成公狗。没有，因为即使我这一次去巴西，我的老公、老公啊，阿公就是你的老公，不小心出柜不是老公了，阿公，他有做，他这个可以做，是，对对对对对。我想要看那个蔡伯文做，蔡伯文可以，一定可以做的，一定可以做的。腿长手长，会很像拉牙，而且他成神都带都就去。你会吗？你会吗？来，弯过来。可是你的是对对对对对。然后另外一个左脚上去，现在左手上去，左脚上去，对对对对，对，很强，很强，他很强哎，好厉害哦，哇，好厉害，好厉害，很厉害，很厉害，很厉害，小亮哥，小亮哥，你要试试看，试试看，小亮哥，你裤子都没脱，小亮哥加油，小亮哥，不行，裤子破掉，拼了。做不同，不是同手同脚嘛？对，不同，对对对。而且音乐好翻你，你陪他好了。来来来来，他陪你，他陪你了，翔哥，他陪你，你开始了吗？那我告诉你另外一个好了。什么？好不好？你怎么那么容易放弃？我告诉你一个螃蟹的动作，螃蟹的动作，我觉得可以。螃蟹的动作是这样，你帮我拿一下。嘿嘿嘿。做这个动作嘛，这个动作你应该可以的吧？很简单嘛，对不对？那这个的时候呢，你就哎呦 ，sorry， 你就把你的手拉往后面。我们真的找不到他到底要去哪。Stretch，OK， 这也很难。那这边就是停着五秒钟，然后回来中间，哼，那把手放回来，这超难，这会歪掉。右边 ，OK， 这样子，嗯，然后再回来。OK， 好，螃蟹，就是螃蟹，强哥加油，强哥，强哥加油，强哥，希乐哥，希乐哥，先把你的手放在中间，他已经忘记开几指了，强哥，你开几指了？不是前面，前面一点，前面一点，对对，前面，这里，然后往上，对，那这边要拉，这边拉，可以啊，好，可以可以，好，回来，好，回来，然后就手放在肚子上，换另外一只手。先在中间，对，然后上来，对对对，啊，这边要上来，这边要上来，这两个，哈哈哈哈哈哈，准备好没？还好，还转还好吗？满天金星是正常吗？太好笑了，这样子会，这个很厉害，超难的啦，因为你手伸上去，你腰还要挺起来，而且还要一种平衡，对，那个会不会？可是这个动作就是会帮助心跟血流，所以是不错的，是不错。当然，因为脸很红，看起来血有在流，很像不错，我觉得好像还蛮好的啦，很好的，很好的，所以回家练一下，回家可以练习一下，好哎，好哎，这个不适合我们年纪比较稍微大一点的人。我跟你讲，现在一个超好用的一个东西，连科学都可以查得出来的一个东西，什么？这个叫做漂浮水流，这个有听过吗？有。这个非常非常厉害的一个东西，我先给你看一个照片，在这里有一个浴缸，对，是有点像一个浴缸，它也是像一个那个 capsule 的那一种感觉，像胶囊一样的浴缸。这个我也给你看，这样子你应该比较清楚。
他看到了，好怪哦。对啊，这个里面就是有水啊，那是那个水好像是比较特别一点，有点像盐水，你汤进去的时候，你会浮起来，你会浮起来。那那个水里面也会放一些那个比较香的东西，香料的东西。那你在里面的时候，就是都没有什么声音，就是很安全啊，就是很 peaceful。很安静，然后用完可以吃了。没有，我跟你讲，你在里面你就泡一个小时就可以了，就对，一个小时。因为我现在我跟你讲，我有一个阿姨在做个东西，那我阿姨现在78岁，我上次看到她看起来年轻至少10岁。哎呦，对，真的是这个是超好用，你就是在里面。那我听说在高雄也有一家也有在做这个东西，漂浮水疗。是水疗还是水流？水疗，水疗啊，一个小时你会觉得很轻松这样子。然后我跟你讲，我自己曾经也有做过一次。你？我自己有曾经。这要浮起来哎。这我这里有浮起来，因为我这边都是永远有一个游泳圈啊，对，所以比较容易。没有，我就是在我跟我妈我们去坐一个游轮啊，他们就送我们每个人就是一个小时的免费的做这个。哎，蛮好的。我觉得感觉怎么样？就是感觉很舒服，你不会觉得完全没有压力的那一种感觉，因为你就听不到任何的外面的声音，就是在里面就是很安静。回到母亲的那种羊水啊，子宫里的，然后它整个的那个很昏暗，然后就会让你只有那种流水，还有一种包覆的感觉，安全感。但是如果睡着怎么办嘞？睡觉也很好啊。我们的那个朋友Benji。他有在做这个东西，那这个叫 floating device。班杰，他这个叫 floating device。那这个水为什么你会浮起来？是因为它里面有很多的盐巴跟一些 minerals， 所以你的身体就会浮起来嘛，对不对？对。然后基本上那个水的温度是跟你的身体的温度是一模一样。对，所以你不会感觉到是很冷。那这个的原因是会任你冥想，原因是冥想。对，基本上不是去那边睡觉，是应该是去冥想的意思。但是如果你要睡，也可以睡啊，也可以睡啊。不是你已经出钱了，你要睡就睡啊。可以的，要醒，要唱歌都可以。那除了这些很特殊，刚刚听到这些都很怪哦，但大家都可以尝试看看的一些回春办法，居然有些简单的办法是他们流传下来的。吃什么东西可以回春呢？哦，用吃的啦，没错。好，我先跟你们讲啊，你们先来猜一下好不好？美国人会用什么吃的东西可以补一下那个养生啊？可以补眼睛，这好聊吗？你们猜可以聊吗？汉堡，萝卜，他们最爱吃萝卜，生啃的。披萨，青菜，披萨没有用啊。青菜，冰淇淋。菠菜，年轻人看猛男秀，这个也要怎么吃？那个是全世界，全世界。他可以。来，答案是。蔬菜炖牛肉哦，对，这个说法的，这个非常简单，因为我自己觉得，因为像我们从小的时候，妈妈都会煮这种汤给我们吃，因为里面会有番茄嘛，然后番茄当然是帮你补眼睛啊，然后除了这些，有很多其他的那个蔬菜，还有一些牛肉，这个牛肉就是女生最需要的，因为她们需要补一下那么血里面的那个铁质啊，所以有牛肉，有很多蔬菜，也没有放很多油啊，其实。我今天有帮你们准备我自己做的一碗那个你自己做的，这是我自己做的，也有马铃薯，也有很多素，没有有很多马铃薯啊，牛肉啊，番茄，还有很多那个高丽菜。那重点是我里面也没有放太多的油，只有大概这么大的一碗，我大概放了2匙那个橄榄油，而且是好的橄榄油，而且东西好多，还有玉米、青豆。这个做法就是我妈妈教我的啊，那你看我们美国人长那么高，就是因为这样子。很多台湾朋友会问我你们美国人为什么长那么高？你们是不是小时候喝很多牛奶？其实还好，其实我们喝很多这种的汤，不是太像台湾那一种，就是 broth 的那一种，我们都是只有高汤，对，只有高汤而已。但是我们里面会加很多那个蔬菜还有肉，然后吃的时候你会感觉要吃到饱，特别是冬天的时候吃这个非常的会有饱足感，对，没错。所以为什么外国人会讲？Eat your soup， 不会说 drink your soup， 因为我们的是里面没有料的，我们就真的在喝那个汤，他们在吃他们的汤。再来是秉秀，你要拿什么来看一下？帮助骨骼强壮。对，帮助骨骼强壮。你们自己猜。人参。就我们有一个韩国的食物，就帮助骨
骨骼就泡菜，韩国人应该是人参吧，泡菜真的很好，但是不是帮助骨骼，就是辣炒年糕，辣炒年糕，人参，人参。韩国其实很就开始很久以前开始，我们就很爱吃那个食补，就是那个对，就人参鸡，你们刚刚一直讲的人参鸡汤也是一个食补的食品啦。然后我们这个雪浓汤，因为我们亚洲国家人就是小时候不习惯喝牛奶嘛，因为我们就是以前没有牛奶。所以我们这个雪浓汤，因为它是那个牛的骨头，大骨头去熬的，对，去熬的，熬二十个小时， wow. 熬二十个小时，然后就熬完二十个小时，再放进去那个牛腱肉，再熬三个小时，哇、wow. ，然后再放那个冬粉，再熬一下， wow. 就是这样子一直熬熬熬。所以我们所有的那个雪浓汤店都是二十四个小时，因为他们一边一直熬， oh. 然后就是他们就是客人来了，那他们就是熬的汤就给他们喝这样。Oh.所以这个是很补身体的那种，所以而且它是那个它帮助那个抗老化啦，就是抗老化就是那个作用。Oh.所以是、欸欸、很多那个我看韩剧啊，他们喝完酒去喝的就是这个。我们还有很多就好的汤啦，但是这个是其中一个，嗯、就我们喝完酒去喝可以吃很多汤。我也很爱喝这个、哦，对。而且最棒是它没有加盐巴。对，它没有完全没有加盐巴，所以很好喝。它里面的东西都是就是自然的东西啊，所以很健康。很好喝，很好喝，谢谢秉秀。之前就是我们在安养院上班的时候呢，就我们是护士嘛，那我们就会有照护员。那其实像大部分照护员可能就是菲律宾啊，或是越南的照护员、嗯。然后有一天就是，我就准备下班的时候，我就到他们厨房面看啊，他就看到他在吃一颗蛋、嗯，然后我就看那个蛋上面有画一个那个黑色的那种像是奇异笔这样子，他就在那边打开这样，我说干嘛？为什么你要在那边画一个字？他说哦，这我们做的，因为呢，我们吃这个就是鸭仔蛋。Oh. 然后他画那个黑色的孔的原因是因为他那个是气孔，所以你要把它打开的时候，它上面就很像是会有一个膜，等于说这个蛋嘛有气孔，打开这个壳之后上面有个膜，你再把它撕掉，然后再开始吸它的汁。他说啊、oh. 哦，小姐这很好吃，你要不要吃？然后我说不要不要，好可怕、哦。我说你都吃这个、哦？他说对，因为他们都要选择，譬如说，因为大部分鸭就是鸭蛋，你要整个孵到整个像小鸭的时间大概是25天，嗯，然后他们要选择大概12到18天的，对他那时候会12到15天那时候是最好吃，因为他刚开始有长一些小骨出来，然后吃起来会有点，你会看到小翅膀，还有一点小羽毛，他们吃起来这个是以前我们整人游戏处罚的道具哦，对，然后。我就说好吃吗？他说小姐吃起来很像布丁。我想说天哪，听起来好可怕。然后说他们从大概小朋友大概从国小到高中的时候都会让他们吃这样子的鸭仔蛋，因为他们其实鸭仔蛋在他们当地大概一颗卖在11元，非常的便宜，但它里面有很丰富的，比如说蛋白质啊、铁啊，里面有固体也有液体。对，然后他们说，像他们就是比如说没有钱，就给小孩子吃像这样子的东西，用很方便这样子。然后他们一度就是比如说不是会有那种家属来看那个阿公阿嬷吗？他们太热情了，还跟阿公阿嬷说：“阿公阿嬷，你要不要吃这样子？”然后家属都快吓死了。但他们是说非常的营养、哦嗯。你们有吃过吗？鸭仔蛋？我有吃过啊，我自己在菲律宾有试。可以吗？你医生自己还吃？他不是医生啦。没有，我想说到了菲律宾的时候，就是有很多菲律宾当地的朋友，他们会推荐，像来到台湾，大家会说啊，你一定要吃臭豆腐啊，你一定要吃那个猪血糕这些东西。所以到了菲律宾，我认识一个菲律宾朋友，他就说一定要吃，然后就撒了一点点的盐巴，然后一些那个醋在上面，然后就开始吃，我觉得不怎么样。真的就是我真的吞不下去啊，因为他们给我的可能比较熟一点，所以我开始咬的时候，我就是嘴巴这边有一些那个毛啊跑出来，那可能是你会想的比较多一点，想的比较多了一点，其实它的味道不OK 啊，这不是所有人都敢尝试的，但就是有人特别喜欢、欸、方法之一啦。对啦，啊，如果有别的方式回去，我们可以试试看。二分之一强 YouTube 会员开张啦！是的，喜欢二分之一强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赶快加入会员来支持二分之一强哦。看完了吗？要记得订阅二分之一强的 YouTube 频道，还要开启小铃铛哦。哎，想看更多精彩的影片，欢迎点选旁边的精选的内容哦，一起支持二分之一强。